一分钟带你了解精彩剧情。横尾阔觉得瓦格纳难事后，故意邀请瓦格纳看一场搏击比赛，意欲让藤山大开杀戒以恐吓瓦格纳。横尾阔化拳为戒，请中国人与藤山比武，双方生死自负，胜者可以出山。一名前功与藤功对战，结果在众目睽睽之下，前功被藤山活活勒毙，众人悲愤。瓦格纳表示对这样的比赛没有兴趣，而向海音却翻译成希望立刻停止比赛，信方对横尾阔表示翻译的正确。藤山将孙国亮和工人们关在一起，信方以催账为名，当着藤山面把日军的密令口诀暗示给孙国亮。孙国亮将重要情报报告给孔方，梅机关的另一特务明天就到，他们要赶紧想对策。孔老师，我们得加快计划的速度啊。是啊，我们要加快速度了。有人吗？谁呀？给我们来两碗茶水吧。不卖了，不卖了，您停业了。放着好好的生意，为什么要停业呀？我当然想做了。看见了吗？有那玩意儿在，平时过路的、做买卖的，都绕道走了。谁还敢到我这儿喝茶水？鬼子倒是来过几次，不给钱，真想弄点耗子药，弄死他们。不做生意了，靠什么生活呀？能靠什么呀？种地，砍柴。弄点山货，凑合过呗。哎，二位来我们这是干什么的呀？啊，路过。哦，那我这茶是没有了，喝两碗开水吧。过来，谢谢。还是不可。酱铺有意思，有何意思？去看看。忙着呢。嗯。打铁啊，老乡！你这儿有不少铁呀、啊。都是破铜烂铁，你要打点什么呀？哦，我想打十张犁，五把锄头，六把镰刀，能打吗？这是哪儿来的大东家呀？看这眼神，嗯。这要不是大东家，哪用得着这么多的家伙事儿啊？啊，我是
几家合打啊？谁出铁，你出铁，打不了。没有铁，这不是这么多铁吗？都有主了。我多出钱，多出钱也不行，打不了。干什么的？太君，粮棉，粮棉。粮棉在哪里？有。那等会儿，太君，我找着。太君，将军，可疑呀！为啥可疑？铁匠铺周围不应该有铁，有铁必可疑。铁匠铺也不该有铁吗？我的对手为了三节铁轨可以搭上几个战士的性命，明白铁的重要性了吗？嗨，所以铁匠铺不应该有铁。八路军的纪律，来不拿尊重，一针一线也。不拿并不等于不买，并不等于不征用。铁在战争时期是金需品。我彻底明白也，此铁匠铺或将是八路军窝点也。派人盯住那个铁匠铺，将其抓起来后，盯住就行了。晚上我要放一场电影。放电影？给谁看？兵工厂的人。你马上去安排。发现什么没？跟丢了，我半路遇到日本兵，把我给劫了。怪得慌，怪在哪儿都不知道。咱们俩得小心点儿。哎，放光！我们为什么不能像上次那样在外边掩护你？你换好衣服以后出来，这样不比叠罗汉简单。前两天还可以，这两天跟你们在一起，气质发生了变化，所以就不可以了。我觉得没有什么大变化。我这几天没洗头没洗脸，跟你们在一起没关系，但是跟日本人在一起，很快的就会辨认出来。如果在晚上，可能性就会有。孔老师，中国有您这样的人，日本鬼子一年也本想占领来中国。你说错了，是五亿年。
现在你们掩护我。好，好。我哥，我哥来了，我下去，我得跟我哥接个头。有人在吗？在，我们都在，哥。今天晚上来接我，我要跟你们会合。好的，哥。啊？啊，哥，给我们安排点任务吧，别让我们老闲着。我知道，是在我做标记的地方宿营吗？是的，哥。你们一定要往上爬，接应一下兵工厂里的人。好的，好的，哥。嫂子跟我接过头了，他说什么？他说咱爹身体很好，让我们什么都听你的，别乱来。好了，我知道了，注意隐蔽，晚上过来接我。好的，哥。安达斯纳，有你。1たすよ6General, ich kann Ihnen sagen, die Komplexität des Gases ist viel größer, als Sie sich das vorstellen können. Kennen Sie den Namen Otto Ambos? Er ist in Deutschland für die Produktion dieses Gases verantwortlich. Sagt Ihnen der Name etwas? 如雷贯耳，听说他才华出众，受到元首的赞扬。据说他是德国军事里边不可或缺的一个人物啊。In Chemikerkreisen sind wir ungefähr ähnlich bekannt. In Militärkreisen kennt man ihn ein bisschen besser. Hat das Ohr des Führers und der obersten Heeresleitung und deswegen kann er im Konzentrationslager Auschwitz ganz nach seinem Gutdünken Experimente und Menschenversuche durchführen. Das ist etwas, wovon andere Chemiker ein Leben lang träumen.您现在获得了和他同样的权利，我同时希望我也能够获得和德国一样具有无比威力的化学武器。Gerade zu erklären, General. Die Versuche von Otto Ambros werden sogenannte Blocktests eingesetzt. Das heißt, die Elemente des Gases werden zusammengesetzt und dann angewendet. Bei meinen Versuchen, ich führe Streifentests durch. Das heißt, die einzelnen Bestandteile des Gases werden zuerst getrennt, angewendet und später erst zusammengesetzt. Deshalb können die Versuchsobjekte bei meinen Experimenten überleben, aber nicht bei denen von Otto Ambros oder euren alten Versuchen.教授是在考虑标本的人道主义状况吗 ？Nein, es macht für mich wissenschaftlich keinen Sinn. Eine Abkürzung bei den Experimenten würde zur Katastrophe führen. Das macht keinen Sinn. Das Nervengas Tabun wird seit 1940 entwickelt und produziert. Mehr als 3000 Mitarbeiter sind für die Entwicklung und Produktion verantwortlich.Aber bislang konnte durch die Blocktests noch keine stabile Produktion hergestellt werden. Binnen dieser Zeit sind 2 Menschen bei den Versuchen ums Leben gekommen, mehr als 100 wurden verletzt. Das wird bei dem Produktionsablauf, den ich für Sie hier produziere, nicht passieren.
我很钦佩教授的科学精神和工作的严谨，但是我要告诉你，瓦格纳教授，我们不怕损失，不计代价，我们要尽早的拥有威力强大的武器，和德国一样并肩作战，为世界的和平做出贡献。Ich werde mein Bestes tun. 他尽力而为。こんにちは、失礼します。あ、はじめまして。あなた、日本語が？少しだけ。何を書いてるんですか？あ、うん、美しい。粗末なもんです。僕も以前習ってたんです。そうですか。うん。じゃあ、あなたも一枚。ずいぶん書いてませんから。あなたの前だし、やはり見るだけにしましょう。教授，我有一事向你请教。Ich brauche noch Ihren Rat. Bitte. 德国现在拥有世界上最优秀的化学武器塔崩，为什么不见使用呢？ Deutschland besitzt doch die modernste Chemiewaffe Tarbun. Warum wird sie dann nicht angewendet? Diese Frage kann ich Ihnen nicht beantworten. Aber General, ab morgen brauche ich jeden Tag ein neues Versuchsobjekt für meine Experimente.没有问题，我们这里有的是人。教授放心，我会为你提供你所需要的一切。今天大家辛苦了，晚上我想请大家看一个节目。Deswegen würde ich Sie gerne einladen. Nein, nein, ich möchte mich ausruhen. 教授非常不愿意去看节目。不像白天那么激烈，其实我想请大家看一场电影。Programm wie jeden Tag. Ich will eigentlich alle zu einem Film einladen. Ein Film? Ein amerikanischer Film? 他很想知道是什么电影。啊，是中国。的一部非常有趣的电影。Ein interessanter chinesischer Film. Vielleicht kennen Sie ihn. 风云儿女。也许你们两个看过吧。就我们几个人去看吗？不，还有兵工厂的中国朋友。好，一会儿我们去看电影。招待招待吧，这破地方有啥好招待的？但是大家都饿着呢嘛，你不能生扛呀。你有什么想法？我给你们弄顿肉吃。鬼子已经见过你，还用躲吗？要躲。我们现在这里多一个人，鬼子心很细的。还是让别人进去，你在这里好一点。小张，啊，好。
韩厂长，身体可好啊？还活着。活着就好，活着能做许多事情。中国有句古话叫好死不如赖活着。你对我们中国和中国人的认知太肤浅了。无论你今天说的对与否，我都要认真的学习。今天我就和大家一起来学习一部电影。电影的名字叫《风云儿女》。你们大家谁看过？没看过，但是一定听说过。好吧，大家马上集合，出动，看电影。我们谭厂长身体不适，去不了。他必须去。我今天来不是跟你们商量的，是命令你们，马上出动。心思真摸不透啊！成，大河，咱们得去跟林亮汇报这事儿啊。你去，你快点的。你让我看会儿。下来。白华，我们的诗人，你在这上面提上几句诗好吗？好，让我提上几句诗来完成你的杰作吧。怎么还不睡？明天不是还有课吗？哦，不，新厂长，麻烦你把故事翻译给瓦格纳先生。我很佩服你的勇气，可是我希望你把你的勇气能够用在更有意义的地方。没事，唐山和黄伟富回山洞了。孔老师，鬼子回山洞干什么？看电影。什么情况？老大，带枪工上去。来，待会儿我递个枪。
没有？看见了，看见了。哪儿呢？在中间。第几排？第六排，第六排。啊，看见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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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嫂子也在台上。看到了吗？看到了。嗯，连长，不对呀、啊，怎么了？那鬼子头不在啊。对呀、啊，奇了个怪了。相信他们的话吧。这个地方还有这群人都是蹊跷之极，我把他们调虎离山，就是让他们没有任何所为可做。邓山君，哎，松下君在，搜查，嘿，哎，搜搜。白将军，这里有问题。
将军。继续看电影，不要乱动。坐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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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下。继续看电影啊！这是他给你最后的一封信。不是，这怎么办呀？还不知道，看完电影再说。在宋元那天晚上，才得到已有来信的消息。哎，啊！外面好像出事了，上去看看吧。不用不用，老陆和连长在外头。刚才山洞里有爆炸。过去是为民族争自由，为国家争疆土。我哥动不动了。别，你哥，你哥那是没办法。我更没办法，那咱们就更没办法了。先稳住。好，听你的。勉励我们的国民之人，你的朋友之父，同胞们，起来，起来，去杀掉我们的敌人！同胞们，走！
起来，不愿做奴隶的人们，把我们的血肉筑成我们新的长城。中华民族到了最危险的时候，日式唱，每个人被迫地发出最后的吼声，起来，起来，起来！停！万众一心，冒着点点炮火，前进，冒着点点炮火。坐下，都坐下，坐下，都坐下，坐下，坐下。东山，文明一些，这是他们的歌，可以唱。有看吗？我把那个当官的给干掉。不行，我哥还没发现好呢。诸位风云儿女们，在你们观看电影的时候，我替你们打扫了一下卫生，没想到吧？你们不告诉我，我也能够找到。你们已经失去了离开这里面的机会，很遗憾，你们那位小张朋友用自己的身体保护住了武器。遗憾，这些武器不属于你们了。我会把它分发给和日本军队友好的中国军队。
说句真心话，我终于松了一口气。以前武器藏在秘密仓库的时候，你们随时都可以让我死，现在我也可以随时让你们死。谭厂长，有何感想啊？请便。不错，我们四下都好好活着，但是我们不怕死。是，死也不能这么容易的死。谭厂长，我现在让你做个选择。我在这里边的科学实验每天需要人体标本，大概有20个左右吧，都要从你们这里边来挑选。用人体做实验，全世界都会谴责的。那是你的理解。接下来的实验就不像你这么幸运了，他们每个人都会牺牲，为世界和平的局面牺牲。明天一早，你把这20个人的名单送到我这里，我会一个一个的实施。谭厂长，这是你一生当中最大的权利，好好使用。普朗斯，怎么办？这个事儿，你我都决定不了，还是大家商量一下。来来来，大家都过来吧。来，你过的时候，我跟他一起商量一下。他出得来吗？他一定出得来，就这么自信，我就是相信他。你的想法太过主观，这可是虎口逃生。我说过我会帮你，但是我并不看好你们。无论如何，谢谢你帮我们，祝贺你们，希望你们能成功。但是如果不会成功的话，我马上会启动我自己的计划。你为什么不能加入我们的计划呢？人各有道，各有各的命。等打完仗，你可以改行，我可以介绍你到我那教书去。下辈子吧。为什么呀？胜利了不可宣扬，失败了不可解释，选择了不可更改，牺牲了不被公开，这就是我们这个行业的命运，也是我的命运。但是世界上没有任何事情是一成不变的。没错，沧海会变成桑田，但人这一辈子太短了，等不到。放心吧，我会帮你，但我不会加入你们。你能帮我弄一张虎头山的布防图吗？布防图，我试试。谢谢你。别客气，如果我们真的都能活着回去，你把催眠术交给我，咱俩两清。一言为定。
言为定。向海英，赵向海英，ach so, ich habe mich geirrt. Sie sind doch schon Frau Sinfang. Paul, du siehst nicht gut aus. Dabei bist du noch so jung. Suchst du Xiang Haiyin? Nein, ich bin nur am Bad vorbeigelaufen und denke, dass sie Wäsche wäscht. Ich will nur Hallo sagen. Entschuldigung. Bis später.我是八路军战士，我有义务保护大家。第一个名单写我。我是兵工厂副厂长，第二个写我。我愿意把我写到名单上去。在这个地方啊，大家的生命都是平等的，就这样随便把谁的名字写上去啊，都是不合适的。我觉得我们还是抓阄吧。谭厂长，我有个想法。啊，老梁，你说。啊，我是1889年生人，是咱们兵工厂年纪最大的。起先我是拉车的，后来我是修车的，再后来就修上枪进了咱兵工厂。这些年啊，沟沟坎坎的一路走下来，我就感到这年轻的时候拼劲儿最大。要换上我20几岁，我就不修枪了，我拿着枪跟鬼子干。我说这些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啊，应该让那些年轻人活下来。我有个想法，不知道对不对。我觉得呀，应该让我们这些老骨头去牺牲，好让那些年轻人留下来继续跟鬼子干。那样，大家死也死的都带响。我岁数也不小了，如果按岁数划分20个人，我肯定在里边。我同意，算我一个。我同意，算我一个。我同意，我也同意，算上我，我也算一个。我同意，我同意，算上我一个。我也同意。谢谢，谢谢师傅们。各位老哥哥，如果有来世的话，我们还一起做事。谢谢。孔老师，你看呢？根据战斗力还有生存的法则，他们说的是有道理。那就这样，咱们就由高年龄到低年龄列出20个人来。厂长，19个人。为什么？第一个就应该把我写上。孔老师，怎么轮也轮不到你啊，你是来营救我们的。我没有跟你开玩笑，正因为是这样，我才要去会一会瓦格纳。从目前的种种迹象来看，我说服他的概率应该在40%。你要去说服瓦格纳？对。如果不说服他的话，我们伤亡不止20个。那你要说服不了呢？实际上，我没有想过说不服他。人是这个世界上最难以说服和驯服的动物。无论什么样的人，
都有自己一套不变的生存法则，而且觉得自己的生存法则是唯一正确的。那瓦格纳不也有自己的法则吗？也许他的法则那还更高呢。那当然，越是文化水平和社会的认知度越高的人，他们越觉得自己的生存法则不是唯一正确的逻辑。瓦格纳是世界上文化水平最高的人之一，所以我有信心说服他。孔老师啊，你讲的这些啊，我听懂了，但是我不同意。我也不同意，我也不同意。对，不同意。对，我们都不同意啊！不同意。好了，咱们现在不讨论这个事儿，我们来说一说叠罗汉。可以开始了。可以了。大家一定要记住了，这一次，也就是我们唯一的机会。没事，这是你要的东西，我还有在地雷放着吧。好。对了。根据我的时间，咱们对一下表。什么戏？有蚊子，有虫子，能不能给点防蚊虫的药？没有没有，你以为是旅馆？哎，你别蛮不讲理啊！我有权利提出合理的要求。你们用什么防蚊虫咬的？匀点药给我们呗。我可以匀给你一颗子弹。好，你匀给我，我还不想活了呢。合言葉マリ合言葉ヨタスダナ。哎，对了，孔老师，信方让我告诉您，这儿的暗号是冯丹加一，冯双加二。冯丹加一，冯双加二，这样我出去就应该没问题了。杰尼，
这爆炸是怎么回事？日本人发现了秘密仓库。那地道呢？地道，李小章炸塌了，他死了。我这边的事你都知道了吧？我知道了。有办法吗？必须在这个巡视员到山洞以前把他解决掉，否则你就会暴露。 那该怎么办呀？我想叫孔元去办这个事情。那孔元他们也会暴露的。我知道，你听我说，我想叫他们制造一个爆炸的现场，让恒伟国以为是以前遗留下来的地雷。瓦格纳那个保镖就是那个叫保罗的。 他绝不是保镖这么简单，他一直在窥探我。怎么窥探你？今天比武的时候实在太紧张了。瓦格纳突然间叫了，向海英这个名字。Frau Hayin。啊。我一时没有反应过来，我就答应了一声。这个细节一定是被保罗发现了。Entschuldigen Sie, ich dachte, dass Sie etwas von mir übersetzen lassen wollen. Ich rufe Frau Hayin. 所以之后。 他非常留意我。刚才在水房的时候，他故意过来试探我。夏海英，然后夏海英，他也叫了夏海英这个名字。我当时是回头也不是，不回头也不是。 Ach so, ich habe mich geirrt. Sie sind doch schon draußen gekommen. Ich denke, er zweifelt an mir. Egal, er ist aus welchem Grund. Erstens ist er kein Japaner, sonst würden wir noch mehr Probleme haben. Aber dieser Mensch, sein Blick ist sehr tief, unerklärlich. Ich weiß nicht, wie ich ihn bekämpfen soll. Hayin, vor ihm müssen wir vorsichtig sein. 让他先露出破绽。嗯，还有一件事情，瓦格纳，他明天就要开始人体标本的测试了，我阻拦不了他。明天，我想去做那个标本。 不可以！相信我，我会说服他的。我不同意，这是你的个人英雄主义。你如果牺牲了整个虎头山计划，就失败了。所以我不会牺牲。我不相信你什么狗屁逻辑。我要你活着，带我们出去。我一定会带你们出去的。但首先我们要说服瓦格纳。 如果不说服他的话，我们的伤亡的概率就不只是20个人。可他只不过是恒伟克手上捏死的一个虫子，所以我要跟他讨论出一个逃跑的方案。你以为他是谁啊？他是你的同事，或者是八路军的战友。 他只不过是一个来自于法西斯国家的一个化学疯子。阿姨，你听我说，只有疯子才能干出超乎逻辑的事情。我们如果要有1%的希望，就得做200%的努力，对吗？你的完美主义天性又显现出来了，这会导致我们直接的失败。我觉得，这在小概率事件的意义上。 恰恰能导致成功。我根本不相信你的小概率事件，你别骗我了。我没有骗你，你一直都在骗我。
死。如果你明天真的来送死的话，我一定死在你前面。看一看这些硬币，它的正反面。什么意思啊？如果我们在小概率事件里面，你把它抛起来，落到地上的时候，就会是全部的一面。孔芳，你犯不着用这种迷信的东西来糊弄我。我没有糊弄你，我说的是科学。你以为全部是一面很难是吗？但是我们如果在小概率事件的律动数值之内，全部是一面的可能性是100%。好，我来检验。但是我告诉你，相比较数学，我更相信自己。这个门会有动静，如果你非正常出门的话，一定要点上几滴油，否则保罗会更加怀疑。合言葉。ええ、戻れ。
信方让我告诉您，这儿的暗号是冯丹加一冯庄家。哎，哥多巴，列达斯列。